1月10日，春节档爱情喜剧大片《情圣2》在京举办了《情圣来了》发布会，导演宋小飞、董旭，主演吴秀波、白百合、肖央合体现身，共同商讨专宠女性大计。谈到对“情圣”一词的理解，三位主演也是妙语连珠，各有思考。曾经被挂在高高在上面的所谓的情圣，其实到最后都会这个回归本来的面目。真正的情圣，我觉得是远方啊，远远。哎，方远，那就是我了。我就是远。情圣是远方，而我们现场的情圣是方远，是不是？哎，那反正你可以这么理解，就这样吧啊。我听过一句挺有意思的话，就是哪有什么情圣，我们其实都是被感情剩下的情种。在随后的游戏环节中，吴秀波展现必杀唱功，清唱拗口生僻字时，画风突变，深情转唱忘情水，魅力撩人，引来阵阵尖叫。穷穷街里沆瀣一气，句句都心底无关顶，面面挂蝶风为鬼孽，龙心大大起叫嘎啦，冰冰鸟诺提四方口，闹闹吴秀不拉不忧，哦，给我一杯忘情水，换我一生不伤悲，也许我会喝醉，也许我会流泪啊，也许我会伤悲，不会看到我流泪。因为一唱到那个昂就容易串到这儿，棒不棒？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